在过去传统穆斯林里是不可思议的事情。I want to find the Asian women. They love you forever. 哇哦，我们在帆船酒店7星酒店等了这么久，来的竟然是甜菜根。见了当地台商会长，才了解到阿拉伯联合大公国的7个酋长国，阿布达比和杜拜是其中2个酋长国。在这7个当中呢，台湾人大概不到400人吧。而他对台湾人的工作能力还有态度是十分推崇的，竟然有机会来到当地的新创基地，太酷了吧！ Decoders， 杜拜是一个很鼓励新创的城市，很像是中东北非地区的矽谷。这里的法规和台湾、美国都很不一样，是需要特别注意的。而在这里创业，优点呢是商业机会很多，所以想法商机可以规模化。而且中东北非区域阿语人口是超过3亿哦，很大的市场。但身为台湾人，在这里不太容易融入阿拉伯跟南亚的群体里，这也是一个优点啦。因为在这边科技业的台湾人实在太少了，很容易被记住，很独特。危机就是转机咯。Team 的公司是做云端服务的，协助中东北非区域的企业管理他们的云，并且也是中东北非地区唯一一家 Google Cloud 和 Datadog 的官方认证伙伴哦。帆船饭店也叫做阿拉伯塔，是一家6星级豪华饭店，常以世界唯一7星级饭店做宣传。位于杜拜内波斯湾的一座人工岛上，要进入此岛唯一的陆路方式只有一条桥，空运就是直升机咯。门禁保安管理非常的严密，除了当天有入住的住客以及有预约到饭店内餐厅用餐的客人，在入岛安检关卡都要经过身份验证才能进入到这个人工岛哦。查了一下，2个人1个晚上大概要7500台币，不对，75000台币。Oh my god！ 好，开始了吗？那我有请 Alan 地陪为大家介绍关于。其实杜拜它以前是一个小渔村，这个小渔村当年是在前任的酋长手下，它发展的还是一个渔村的概念。但是前任酋长跟现任就是之前的国父，然后他们达成协议，合并成一个酋长国后，它就等于是这个7个酋长国中的一部分。当初发现石油的时候，当然杜拜是很开心的，可是他们在新任酋长就是穆罕默德拉希德底下发现石油后，他发现这些石油其实不算少，但是你毕竟跟委内瑞拉、跟沙特阿拉伯，甚至跟隔壁的阿布达比比，根本就是，所以他就想说，我石油虽然有，但我总不可能靠这种有限的资源去让这个城市或者说让这酋长国可以继续发展下去。他说我必须试着转型，因为当初酋长国是由7个酋长国组成，是阿布达比、杜拜、沙迦，然后欧姆古文，还有阿兹曼、富吉拉跟那个拉斯海马，他们是变成是7个酋长国，在国王当初的授意下，7个酋长国可以有自己的体制跟自己的发展方针，他们彼此不会互相干扰，但是在一些国防上可能是合体的这样。所以那杜拜酋长觉得 OK， 我要发展这个国家，我不希望我只能仰赖石油。那我能做的第一个办法，他想到一个很大胆的方法是，我希望让全世界的人都看到杜拜，然后来我们杜拜投资，让我们杜拜从依赖石化资源而转型。那我要怎么做到这一点呢？我一定得打破保守的穆斯林的框架，这样才能吸引更多人来。所以他就试着提出
开放门户的政策，开始让女生去松绑一些比较传统的保守的法律，甚至开始接受让部分进口猪肉，开始让酒这些在过去传统穆斯林里是不可思议的事情。所以当他提出这些想法后，其实是受到不少酋长国的抨击。但是你抨击归抨击，可是毕竟你每个酋长国有自己的政策，所以他们还是尊重。那杜拜就这样走下去了。那当杜拜开始发展这条路的时候，其实很多酋长国是看衰的，就你在搞什么，你一定会完蛋这样。结果没想到，杜拜不止在这方面，就是让各个陆续资产来投资之外，因为他又很厉害在宣传上，宣传做得很成功，然后让更多人相信这里的遍地黄金啦，到处有跑车啦，乞丐乞讨一个晚上有几十万这样。他在很多文宣各方面搭配下，很成功的让大家很多目光吸引到这来。大家是全世界对，然后渐渐的，就你讲到中东，甚至很多人会觉得杜拜是一个国家，事实上它只是整个阿联酋里面非常小的一块地而已，所以它其实挺成功的。然后再去包装出一些像什么世界最高塔，什么世界最豪华酒店，世界最怎样，他又不断用这个去强调，然后让大家一想到奢侈豪华代表就是杜拜这样。See, I'm 1988. I'm still young. Okay, and you just say you want to find a Asian woman because I want to find the Asian women yes, because they are very good. why? They're good women. They're polite and For kind. life, they know how to take care of the kids. Oh, you are so cool. They don't care about you have money if you don't have money. Uh-huh. If they love you, they Uh-huh. love you forever. Wow, you know everything. Yes. You know everything. Find for me one, Thank please. you. 哇哦，我们在帆船酒店7星酒店，然后呢，它是200公分高 ，Oh my god！然后他说他要走一个 Asian woman。哇！开箱！ Hello, good afternoon, ma'am. Hi. Welcome to Bajara. Thank you. 今天 Merry Christmas. 2楼的 St. Ada 的定位可以让你进帆船饭店哦，一杯120 AED 哦，大约就是新台币1000元的金箔咖啡，喝了嘴晶晶，是不是很厉害？设备问题让我在帆船饭店拍的影像都没有声音，太令人哭泣了，晕倒。你看，洗手间里的洗手乳，这个瓶子都要金光闪闪。这里的钢琴家，后来我查了一下，他超红的呢。我竟然有荣幸在这边和他合奏《同山歌台版末半点前》，但是就是没有录到声音。点菜的时候，我弟说了 beef tartare 很特别。但好像因为我太乌龙了，所以我点成了 beetroot carpaccio。我一心期待吃到牛肉，但是超过了半个小时，其他的人的餐都上了，我催了也很多次了，大概等了40分钟吧，竟然来的是甜菜根，大傻眼，因为真的等很久，他们送上了8个小甜点以表歉意，然后经理来就问我说：“你还好吗？”我说 ：“I'm so sad。”因为等了这么久，来的竟然是甜菜根，就是160 AED 折合台币是1328的甜菜根。然后他听完了整个故事，他就说：“那你们再点一个 beef tartare， 那这个甜菜根的钱我就不算你，这样好吗？”哦，真的是好贵的帆船饭店啊！这餐后来才知道是我弟预计好要请我们吃的餐厅。好了，我们要开到海里了。哇，我们真的是一群好学的人。他要秀给我们看。